是笑笑，我是玲玲，我是玲玲，欢迎来到玲玲看上去。这个不知道什么东西，好轻哦。脚架了，还买？这个是脚架，抱抱肚子了。这个包包太大了。好，这个是要不要脚架？我也不知道这是。这个皮西用特价499买的。是脚架本体，不会太重。爸爸，我在刷牙。它可以夹住任何地方吗？叫声。屁。嗯。那就是这里可以转松。这样最松了。你看它的方向能对着方向吗？哦，好像是对着方向。这谁做的？我做的。姐姐做的。姐姐在。晨光时间是不是？不是，是那个立体纸模型。哦，纸模型。很好。这个呢，是之前拍拼豆的架子，用这样子拍拼豆，从上面拍下来。对，那主要摆这是来取代它，因为这太啰嗦太麻烦了。那就弄好多转接的背带夹、球形云台、转接座、GoPro架。这样太啰嗦了，刚好看到 PC 用在特价，把这买进来了。哦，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，对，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好像会晃，我反正大概就这样子吧。这个露天拍卖呢，它要卖到800，799800。那 PC Home 好像特价刚好 ，PC Home 好像是卖600还699，特价499，所以就把它买一个进来玩玩看，看起来应该是可以。大概就是这样，然后从这里录影下去。拼豆说时。希望片就订阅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